大家好，欢迎到 SyS Mandarin 来。今天我们会学一段马艳丽说的话。If you find our video helpful, please like it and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Be sure to click the notification bell. The PDF of the video is available in our membership area, sysmandarin.com/membership. Our yearly membership is 50% off now. It's $49.99. Hope it will take you Chinese to the next level. 好，那现在我们就开始吧。好，那今天我们会学一段马艳丽说的话。马艳丽，她叫马艳丽，她是中国影视明星，她也是一个模特和一个服装设计师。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所以等到某一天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好，那我会说一下每一句话的意思，然后我们会复习生词，接着我会读一遍没有拼音，最后我们会做一个 shadowing 练习。好，那现在我会说一下每一句话的意思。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好，我们来看一下不管。不管，好，我们来看一个例子。不管，不管，不管大家同意还是不同意，他都会去做。不管大家同意还是不同意，他都会去做。好，那在不管的后边，我们一般会说一个问题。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好，那还是，还是，在这里是一个 question word。好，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好，那企业，企业就是公司，一个公司就是一个企业。好，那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我们一般会说做企业，做企业，好，做企业就是经营企业。好，那我再来读一遍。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好，我们来看一下，但是，但是就是可是，不过，但是一定得有，好，一定，好，我们来看一下一定，我们来看一个例子，一定，一定，他一定会来，不用担心，他一定会来，不用担心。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好，那一定就是 must， 得。好，在这里这个字是得，得就是 have to， 那一定得可以放在一起。好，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好，我们来看一下阵地。好，阵地就是地方，一个位置，一个地方。好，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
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特别。好，特别，我们来看一个例子。特别，特别，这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电影。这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电影。好，特别在这里就是非常狠。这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电影。这是我特别特别。好，那他说了两遍特别，说明是非常非常狠，特别坚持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坚持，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坚持，坚持，他坚持每天学一个小时中文。他坚持每天学一个小时中文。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那他特别坚持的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好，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所以等到某一天，所以等到某一天，所以等到某一天，所以等到某一天。好，我们来看一下。好，等到某一天，某就是 certain， 某，某一天，某一年， certain year， 某一年，某一天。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在我的生活当中。好，当中就是中的意思，在我的生活中，或者在我的生活当中都可以，或者在我的生活里都是一样的。好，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好，我们来看一下发生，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发生，发生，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儿那么多人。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儿那么多人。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好，那我们刚才说了发生，那发生什么？我们把这个什么放在发生的后边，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好，那一些就是 some。变故，好，我们来看一下变故。变故就是我们想不到的事情，而且是不好的事情。好，变故，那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好，我再来读一遍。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才明白。好，我们来看一下明白，我们来看一个例子。明白，明白，对不起，我不明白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对不起，我不明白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好，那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好，当时就是在那个时候，这种坚持太英明了。好，太什么了，就是非常特别，英明。好，我们来看一个例子。英明，英明，这是一个很英明的决定，这是一个很英明的决定。好，英明，我们可以说一个人，我们可以说他是一个英明的人，这个人很英明，或者一个决定非常的英明。好，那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好，那现在我们来复习一下生词。不管，不管，企业，企业，不管这个企业
你做的是大还是小？一定，一定，阵地，阵地，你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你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特别，特别，坚持，坚持，这是我特别坚持的，这是我特别坚持的。发生，发生，变故，变故，所以在某一天，在我的生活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所以在某一天，在我的生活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明白，明白，英明，英明，我才明白当时的坚持太英明了，我才明白当时的坚持太英明了。好，那现在我来读一下，没有拼音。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所以等到某一天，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好，那现在我们来做一个 shadowing 练习。好，那请大家跟我一起说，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所以等到某一天，所以等到某一天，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好，那现在我再来读一遍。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所以等到某一天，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不管这件事情是大还是小，你这个企业是做的大还是小，但是一定得有自己的一个阵地，这是我特别特别坚持的。所以等到某一天，在我的生活当中发生一些变故的时候，我才明白我当时这种坚持太英明了，真的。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希望你听懂了马艳丽说的这段话。If you find our video helpful, please like it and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Be sure to click the notification bell. The PDF of the video is available in our membership area, sysmandarin.com/membership. Our yearly membership is 50% off now. It's $49.99. Hope it will take you Chinese to the next level. 好，那谢谢观看，我们下次再见。